嘿，大家好，我们又见面了。平时我们在看一些影片的时候，不管是动作片还是悬疑片，如果说这个影片剪得不够好，我们会不会觉得，哎，这个影片所有的镜头都有剪辑，所有的音乐也都有加，但是怎么就在哪里少点什么呢？就觉得这个影片少一点灵魂。那么这个灵魂到底是什么呢？我给大家播放我做的同一个视频的2个不同的版本，大家来听一听有没有什么差别。这小小的尤物为何好吃到窒息？每一片都诚意满满，匠心锻造，意林加阿胶糕，感动到流泪。第一个版本听完了，我们现在再来听第2个版本，看看有没有什么区别。这小小的尤物为何好吃到窒息？每一片都诚意满满，匠心锻造，意林加阿胶糕，感动到流泪。影片放完了，大家觉得这2段影片它最大的差别是什么呢？欢迎在留言里告诉我，我看你能不能够答对哈。那么我来公布我的答案，这2个影片最大的差别就在于音效。那音效真的有这么重要吗？你看这2个影片啊，论剪辑是一模一样的，论音乐也是一模一样的，论配音也是一模一样的，它们唯一相差的就是一个有音效，一个没有音效。大家是不是觉得这2段影片质感相差特别多？那么一个好的音效设计可以大大的增加我们的影片的质感，可以大大的提升我们的这种现场感。用现在流行的一个形容词叫 cinematic， 就是电影感。为什么音效这么重要呢？想一想看，我们一个人有几种感觉，我们有听觉、味觉、视觉、触觉，还有嗅觉，对吧？那么这5感里边，我们唯一能用上的2个感觉就是听觉和视觉，而视觉是靠我们画面来传递的。那么听觉最重要的2个元素，一个是音乐，一个是音效。那今天我就来带着大家用我们这一段案例来给大家讲一讲我是如何做音效设计的。那接下来我就带大家一起去我的时间线里看一看。好，现在我们来到了时间线里。我现在用的是达芬奇的软件。那其实你不管用达芬奇还是 Premiere 还是 Final Cut， 时间线的原理都是一样的啊。这个做音效设计的原理都是一样的。那我们先来看一看这每一条轨道都是做什么的。首先，上面的这个 Video 1和 Video 2就是我们的画面的轨道。这一次的重点是下面的音乐部分。然后我们一个一个来看，我们先来看第1行，我们点这个 S 就是 Solo， 就是只播放第1个音轨的这个声音。我们看一下这是什么？这小小的尤物为何好吃到窒息？哎，这个第1行的音轨呢是所有的配音，就是配音员进行的配音。然后呢，我们再来看第2个音轨。哎，第2个音轨呢是整个这条影片的音乐，可以看到从头一直到尾。当然，中间我做了一些小小的特效，一会儿我们会讲到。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往下看。那么下面3个整整的3排音轨全部都是音效啊，我们一个一个来讲哈。第1个音效我们来听一下。哎，第1个音效呢是一段心跳的声音。这个心跳的声音呢，主要是我想用来渲染整个的这个感觉、这个情绪。我喜欢用一个心跳的声音来把它渲染起来。然后呢，紧接着进入到了一段连续的
这种动作比较快的这个B-roll 里边。那么第一个呢，我们来看看是什么。哎，然后你可以看到啊，这个我在这个转刀的这个过程中，在这个过程中是有一个呼的一个声音，这个声音是什么呢？是一个翅膀扇动的声音，就是我们把它双击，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音效。哎，是有各种各样的不同的扇动翅膀的这种声音，这种呼的音效呢，特别适合用来转场，尤其是用来做这种快慢动作的这种节奏变化的这种转场。有的时候你可以下那种叫呜屎啊，这种呼呼的这种声音，或者这种呜屎呜屎的这种声音。我是觉得我在听这个翅膀扇动的这个声音的时候，我觉得我特别想把它放在这个位置，所以我就把它拿过来了。那整个这个影片大家看下去就会发现，我用了很多非常奇怪的音效来做配合。首先这一段这个转场用的就是这个翅膀扇动的声音。然后你有没有听到这个滋这个声音？这个滋的声音就是在这里来的。那么这个滋的声音是什么呢？我们重来听一遍啊。哎，这个滋的声音其实是你搜索的时候，其实搜索这个金属和某一个表面进行这个英文叫 squeak， 其实中文就叫这个蹭一下的这个声音，对吧？作为这个刀来说，它肯定是它旋转是发不出这个声音的。但是我们有的时候看那种武侠片，你就会看到。比如说一个剑啊抡过来，然后是一个慢动在你面前划过的时候，这个时候就会有一个嗡的那个声音的那个音效，所以我实在是找不到那个嗡的音效，我就找了一个这个音效来做代替，但是整体下来我感觉还是效果还是很不错的。然后另外呢，这也是做音效设计比起你正常去录音更有意思的一点。哎，有人会说，如果我直接拿一个好的麦克把现场的声音录下来好不好？这个问题就在于，如果我拿一个不管是多少钱录出来的这个声音，我根本就不可能录到这个慢动作的这个嗡和嘤的这个感觉，对吧？不可能录到这个声音。所以不管你用什么样的设备，你最后在想要出效果的时候，再做一遍这个音效设计都是非常有必要的。然后我们来单独听一下这个音乐的这个轨道，因为刚才我们说了，这个音乐呢，我是做了一些特效，但是这个特效呢，在正常的就是这个老爷爷的这部分呢是没有做的，只有在一些动作的特技的时候我才有做。大家听一下有什么区别啊？我现在只播放这个音轨，从这里开始。哎，你有没有发现，就是音乐到了这里，突然一下子就沉闷了下去，就好像在水里的那种声音。如果大家有这个游泳的经历，肯定都有感觉，就是如果你耳朵进到水里了，你会发现整个声音变得很闷。那么，我在这一段的时候呢，就是特别想要突出整个音效的质感，所以我把音乐就是把它压下去了。同时呢，因为是不同的两个场景，我也希望通过音乐的变化、音效的变化来达到这种不同场景这个动静结合的这种感觉。那么这种声音突然像到了水下是怎么做出来的呢？我们是通过 EQ 来实现的。如果你在 Premiere 你就搜 EQ 就可以搜到这个效果，你也可以在 Premiere 这样加进去。Final Cut 也是一样的。那么在达芬奇里呢 ，EQ 直接就可以出现在这个特效的面板里，就很容易调。不管你用的是什么软件，这种声音突然压下去的，我们管它叫低通，也就是说只有在低音的部分是可以通过的。那我们看这个 EQ 呢，是这个赫兹啊，这是0一直到16000啊。那你可以看到，从0到62的这个部分，就是所有低频的声音全都可以通过。但是从这个62一直到1K 的这个地方，那么声音的频率呢，会随着频率的增加，然后可以通过的量就越来越少。那么整个超过1K 的音频全都听不见了，所以你会觉得整个的声音就只剩下了低频的部分，就是低音炮，你懂吧？就是咚咚咚咚那种感觉。所以我们再来听一下加了这个低通和没有低通的这个效果的区别。
这部分是很清楚的，对吧？高音很清楚，然后紧接着就马上到低通的部分，对吧？声音突然变得很暗沉，然后第3个部分呢，切回到老爷爷这里，然后我就把它剪断了一刀，然后只有这部分加了低通，然后这部分音乐就会变回来。所有在有老爷爷的地方的时候，就全都是一个正常的音乐。那么当然也没有那么多的音效。那所有到这种快节奏、快剪的时候，我会把音乐突然压下去，让大家心一下就揪紧了一下的感觉。然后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地方，我们接着来看，在这里我们先来听一下啊，单独的这个音效是什么感觉？这就是一段这个把黄酒倒到这个罐子里的这个声音的感觉，对吧？但是你能想象这个音效到底是什么音效吗？因为我在网上找了所有的这个水倒到罐子里的音效，都不是发出这个声音的，都是发出那种如果大家这个怎么说呢？就是如果你真的去拿一个水去倒到一个杯子里，你就可以听到是哗啦哗啦哗啦呼噜噜噜噜噜噜，一点就长高了的那个感觉，而并不能找到这种很清脆的感觉。那我的这个音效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来双击听一下啊。大家听出来这是什么音效了吗？我来公布答案啊，这个其实是你的水池子里接了一池子水，然后把那个堵的下面那个漏给它打开，然后这个水池子往下排水的声音，所以就是特别有意思。你会发现，很多的这种音效其实根本就不是这个动作发出来的。然后接下来是一段点火的音效。大家能猜出来这个点火的音效是什么音效吗？我们再单独来听一遍。好，就播到这儿吧。这个音效其实是一个弓箭手，就那种中世纪的弓箭手，然后他在他的弓箭的头上点火，然后这个箭射出去。然后可能扎到它的目的地，可能是一个草堆或者什么呀，这个箭射到这里，然后哗，突然把火点起来，是这样的一个音效。我们可以再重新听一下，是不是有一个箭射过来，然后突然着起火了的这个音效？那么用在这里，我觉得非常的合适，非常的有意思，所以我们再听一下，美，是不是非常的有意思？然后我们来看下面这一段，这个有一个黑色的区域，你可以看到也是这个 heartbeat， 也是这个心跳的声音。我后来把这个心跳的声音取消了，就是把它你看它是灰色的嘛，就是把它取消了，但是我没有把它删掉，这也是我平时的一个习惯，就是我如果不确定这个音效我最终会不会留在这里，除非我100%我确定这段素材我会把它删掉，否则我可以把它放在这里，然后用我自己的快捷键啊，大家可以去我的快捷键那一期节目里去下载我的快捷键，用我的快捷键里的 B 就很好的就是把它启用和关闭。那也许什么时候说不定啊，我突然后悔了，我想把这个音效再恢复回来。如果我已经把它删掉了，那么我还要重新去找这段音效，就很麻烦。然后呢，我们再接着往后听啊，我们先听一段这个快节奏完整的版本。匠心锻造 ，OK， 然后呢，这个同样的，最开始呢，从这个老爷爷这里呢到这个 B-roll 中间是有一个转场的，那这个转场我用的依旧是前面的这个扇翅膀的声音，这样的一个呼的一个声音。然后呢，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就在于，我们在倒这个核桃的时候，我用了一段很有意思的音效，大家能听出来这是什么音效吗？其实是一段岩石球滚落的声音，哈哈，所以我感觉把这个音效放在这里，就特别的有意思，会显得整个的这个食物特别的厚重，而且有那种质感哈。然后紧接着是下一段，我们来听一听啊，是转这个篮子的声音。那我们再仔细来听一听，我相信大家到现在已经可以就是感觉到做音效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过程了，应该
找什么样的声音。那我相信大家也能猜到这一段音效大概是什么东西发出来的。我们再来听一遍，是什么声音呢？其实是推着一块特别重的岩石在地面上摩擦的声音，对吧？那其实跟前面这一段是一样的。我是特别希望能够展示这一篮子的料特别的厚重啊，就是特别的满满的干货的感觉，然后让它转起来都能发出这种岩石摩擦的声音，就会很有质感啊。然后紧接着这是第3段，依然是这个倒材料的这一段呢，是把这个材料倒到锅里。那我用的是和前面的这个岩石滚落一样的音效啊。然后我们接着往后听，匠心锻造。那这一段呢，就是很正常的一段旁白，然后又会进入到一段快剪的小高潮。OK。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我们是怎么做的哈。我们先来听第一段。哎，这一个音效呢是一个铲子去插到这个 mud， 也就是这个泥巴里边的一个音效。我们再听一遍。啊，就是这样，啪的一个音效。因为我是感觉整个的这个画面呢的这个原材料是一种就是有点。像就是有一点稀，然后的这种质感，所以我就在做音效的时候就找了一个就是插到泥巴里的这个音效。然后我们再来听第2段音效，因为它除了插这一下还有搅拌嘛，所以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音效。哎，那这一段音效是什么呢？其实是我们用我们的手在泥巴里和泥的音效啊，很有意思，就是拿手左右这么搓泥的这样一个音效。所以我们把这2段音效放在一起，一个是这个把一个铲子插到泥里的，另一个是用手去捏这个泥巴，然后2个音效进行一个混合，就变成了最后的这个效果。然后我们来看接下来这一段，接下来这一段就是用这个铲子去拍阿胶糕啊。那我们听听我们这一段用的是什么音效啊？其实就是什么东西砰砰的拍的音效，但是你可以听出来，中间只有一段是符合我们要求的啊，应该就是第2段哈，只有这一段是符合我们的要求的。为什么这一段符合我们的要求呢？是那种一个东西打在这种物体上之后呢，在它抬起来的时候，还有一点这个黏黏的那种感觉。我们再听一下，哎，对，你是不是能听到这个啪啪啪结束的时候有一点那种粘起来那个声音？然后这3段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只是我按照这个节奏按照这个节奏恰好这个高音部分它是拍下去的，然后这个也是就恰好是拍下去的，把这个音效的这个重音。我们可以看这个音轨它高出来这部分要跟这个铲子正好拍下去的这个时间点要吻合，这样才真实哈。然后是下一段，我们来看一下。哎，那么就是这个刀呢切下去，然后有个当当的这个声音，对吧？我这个刀切下去呢，我们在现场其实是收不到一个效果特别好的这个声音的，所以我又找了一个音效。这个音效呢，其实是一段切披萨的音效，我们来听一下。这其实是一段切披萨的音效，然后我觉得好像跟我的这个感觉差不多，我就拿过来用了。你会发现，其实切披萨的这个音效跟最后的这个刚当是2段音效，也就是这个，这一下是2段音效，这是完全不一样的2段音效。那我们来点开它听一听哈，我们接着往后听。意林家阿胶糕，感动到流泪。最后面这一段呢，我用了2个音效。第一个呢，就是这个一个特别庄重的咚的一个声音。我相信这个声音大家肯定已经很熟悉了，就算没有做过音效设计的朋友，在听很多的宣传片或者广告片的时候，经常能够听到这种声音。我们管它叫 hit， 就是
咚，有的时候可能这个 hit 会很长，呜咚，或者说咚咚，反正你看那个电影宣传片的时候，你会经常发现这种音效。那这个音效呢，我的这个音效叫 Cinematic Hit 啊，我们可以再听一下。哎，就是这么一个音效啊，它的作用呢，就是在你的最重要的主角出场的那一刹那，然后咚来一个音效，就会起到一个烘托的作用吧。那我们这一段呢，正好是说完我们的这个产品的名称，然后咚来一个这样一个音效，同时呢会配合我的画面，我的整个的这个配音呢，我会正好卡在这个手把这个产品放在这儿的一刹那，说完这个产品的名字，然后同时咚来一个声音，我们再听一下。意林家阿胶糕，感动到，哎，就是正好这个产品名字亮相说完的一刹那，就是这个手放下来的一瞬间，然后来一个咚，然后紧接着呢就是一段心跳的声音，我们来听一下。啊，这个心跳的声音呢是一点点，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关键帧啊，就是一开始这个心跳的声音是很弱的，然后呢，当把手拿走了，画面里只剩下我们的这个阿胶糕的时候，我把这个心跳的声音抬起来，会让大家有一点点这个心动的感觉哈。我们再来听一下，感动到流泪。OK， 那么这就是简单的一段差不多37秒的一个影片的音效设计。我所有这段片子里用到的音乐和音效都是在我经常用到的这个 Envato 里边找到的。Envato 呢，我给大家种草了很多次了，就是它这里边确实是很全，而且不是很贵，虽然是付费，但真的不是很贵。然后你只要一次性注册呢，你既有这个素材视频，又有这个片头模板，又有音乐，又有音效，然后还有这个一些图片平面的模板，甚至还有 PPT 的模板、照片、字体，哎，真的是就是很方便啊！如果大家有兴趣呢，我会把链接留在下面的描述栏里。好，今天的视频就是这样。最后我们再来最终看一看有音效和没音效这两段视频最终的区别。那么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呢，也欢迎你在留言区里向我提问，我会第一时间回答大家的所有的问题。如果今天视频对你有帮助，也麻烦大家点赞、订阅支持一下。我是每周给你带来 YouTube 干货的老吴，我们下周不见不散。这小小的尤物为何好吃到窒息？每一片都诚意满满，匠心锻造。意林家阿胶糕，感动到流泪。这小小的尤物为何好吃到窒息？每一片都诚意满满，匠心锻造。意林家阿胶糕，感动到流泪。